在中国，国庆是一个普天同庆的节日，也是人们引以为傲的名字。在生活中就有很多叫国庆的朋友，我虽然不认识你们，但是我相信你们都和我一样为拥有这样一个名字而感到骄傲和充满着幸福感。爸爸叫国庆，我叫庆庆，我虽然说不出里面的大道理，却能感受到爸爸说的幸福感。我们的生活多么幸福，我们的学习多么快乐。晨风吹拂杏红旗，彩霞染红满